当时我在录像呢，录见人家烟火呢，砰一下，黑的也没火花什么，就是砰一下。我手全部都是麻的，什么都不知道。当天晚上消毒的时候，我的脸上有那个玻璃渣子嘛。好几个店都问了，这都是他自己原装的机子，你知道吗？不是这些我都不敢告他。因为他的售后太，我跟你说，真是他妈的，我6000多买的，5900。我太生气了，我跟你说，我买这个从苹果4S 一下到现在，都一直持着他的苹果手机。这出事了，他给我这好几给我推了，已经7天了，一直一拖再拖。现在最快时间解决我的问题多少时间？咱们现在呢没有权利来处理这个问题，只能是把这个移交到总部，让人家总部来处理的。现在我的意思都是，我安排他个手机，我就是他怎么弄了，以后我就不用了。我让大家也知道这个手机，它是名牌，但是它售后就是这样给你玩的，知道吗？它的售后一点都不靠谱。